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紫色水离子。然后很多朋友说最近怎么绝猴哥离子不更新了，然后这场比赛就给大家来更新一场绝猴哥。然后这场比赛选择英雄是流浪剑客斯文，也是看过很多常规出装斯文。这场比赛让我们来看妖精的一场稍微灵性的一点斯文，让我们来分析这个英雄。妖精也是 Dotemas 榜上斯文玩的职业排名中最高的玩家，VGA 最近成绩也比较好，让我们来做一场斯文的视频，也是看主推一名 VGA 主 C 妖精，然后很早成名，然后也是给大家看看他们的灵性。底下是我一零食屋地址：lizchuatop.com，然后也是欢迎大家都来看看，最近有很多新鲜好吃的零食，大礼包以及各种活动上架，然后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，都可以来支持 Liz 一发。本周主推的活动就是，在上周日到本周日，今天是周六，也就是在明天晚上24点截止。然后在这段时间下单的观众即可参加一次抽奖，抽取奖品就是龙钩剑雨和抽取一名幸运观众，然后获得的奖品就是龙钩剑雨，还有500级小红本。李子提供三个礼物，你们选择一个，非常非常不错的活动，也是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，也欢迎大家都能来看看。好，这边我们来看一下斯文这个英雄。斯文现在主流的版本一般，这个英雄相信很多人都喜欢，真男人，也是非常非常爆炸的英雄，然后凸显斯文爆炸般的气质，然后真男人，流亡剑客原来这大招就叫斯文，这下牛逼了。然后让我们来看看这场比赛，然后就是刀的一手大招就是斯文，这下牛逼了。斯文现在加点一般都是主分裂的，一般这种英雄还是打一个装备压制比较多，TS 也是来保他。TS 的英雄倒并不是很常见，这是一场天梯分比较高的比赛，因为妖精也是8000分打神了，然后分排到对手应该都还蛮强的。打虚空假面，虚空假面这个英雄，虚空加剧毒，斯文直接生锤，打剧毒一个 T 接住剧毒再 A，剧毒有可能要死。给个减速被妖精一刀 A 死，剧毒有点不太小心，但是老鹿在这里也有点危险。虚空吃棵树，接着打老鹿，老鹿直接站撸，我靠，老鹿是掉线了吗？没有掉线，他还有一个 T，马上就有下一口 T，看看能不能杀到这个流浪，就是杀掉这个虚空假面，还有一下 T，T 住，老鹿直接可以走了，勾引的非常到位，但是虚空跳过来，还是一刀 A 死。斯文有锤子，也明知杀不了虚空，直接选择撤退。这波双方酱油的互换，然后，天文王小赚，因为毕竟就燕王小赚，毕竟拿到一血了。然后这场比赛也选择不是那种就是挂斯文无解肥的，然后让斯文直接补刀就可以非常非常舒服。这场比赛还是一个有点压力，虚空跟剧毒术士打斯文加 TS 并不算亏的，斯文加 TS 也是过去刀的一6.48时代 combo 晕接到死的代表人物。这两个英雄先手晕加后手晕。但是这版本先手晕后手晕真的不算特别厉害，就像当年的火女跟沙王都是一对路霸组合，现在在这个版本中真的效果只能说是一般。然后流浪剑客现在一般都是主分裂，然后出支配头盔，然后选择拉野，然后发育的。现在死很多人都流行出婚姻刀，效果也是不错，而且开大以后两刀有减速效果，可以说是完美替代双刀作用。效果还是挺好的，让我们来看这场比赛妖精怎么选择。斯文可选装备都比较多，现在比较常规的装备就是假腿支配，然后回音刀补 BKB 接跳刀，后面补月之晶之类的东西。这边插起来一下再 A 一下，这边剧毒感觉又要死，被斯文拿到这一刀，斯文也是开了一下战吼，三级前期一样点一级。斯文这个英雄等级锤子高了会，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锤子增加的眩晕时间是固定的，就是2秒钟，然后他的。只是伤害变多，但是作为有大招的斯文，砍一刀基本就跟一个锤子伤害差不多了。所以说，锤子成长性价比不是特别高，离子不太推荐大家主加。分裂的，你看分裂的数据就是非常非常好，你看分裂这边就是一级30%，满级66%，这个建设伤害很夸张的。然后斯文也是买出了铁衣头盔，也是作为一个撑线的神器。剧毒术士过于脆弱，吃满绝对是被前期提了几次。马尼拉特锦赛就是马上也要开始了，应该会在6月份，应该今天已经是28号了，然后27号还是8号，今天是28号吧，我看一下，28号，然后马尼拉特锦赛也要在下周，应该还有10多天就要开始了，还是
期待大家就是关注一下中国战队，为中国战队加个油，然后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了。跟李子一块儿看他妈马尼拉特锦赛，非常精彩的比赛。这边杀不掉，然后熊有个跳，但是这里感觉斯文不过去，莱恩要死啊，也被锁包 CD 插起来。斯文这里卖了，把莱恩给卖了。虚空假面这版本真的蛮强的，最近好多人讨论虚空那个锤子的作用。李子认为效果还可以，不算很难看，但也不算特别好看。那个跟苍蝇眼水立方似的，感觉们有点丑的。这边再接一个锤子，一个接 A 死，漂亮！这套 combo 接的非常非常完美。子弹在前期依然达到了一个无解肥的状态，然后看妖精这场比赛怎么操刀。他们的辅助是 TS， 在这版本中确实不是很热门。这是我的。子弹接着补刀刷自己的发育，然后也马上就要做出假腿。他选择先做假腿，并没有选择优先支配假腿呢。这种东西选择就是，如果你有人保的情况下，就是保你很舒服，打对面基本挂机，你可以空补的情况下，推荐先支配，可以早拉一波野。如果不是那种空补需要一定战斗力的，推荐假腿。此文这英雄讲道理还是不难的，还是就是比较看切入时机。这英雄优点就是爆发力奇高，大招玩得很爽，一开大输出爆表。但是他也有很多缺点，就是有时候玩的也会很糟心，就是老容易被放风筝，被人各种溜，这个也是一个比较恶心的。玩死文玩近战输出都要面临的问题，很考验切入手法。但是刷钱效率说实话现在死文做的都差不多，只要酱油肯围绕你打，我个人感觉这版本死文应该还是就是依然是一个很强的英雄。只要酱油肯围绕你打，就是比如说你被封野了，酱油能第一时间帮你排掉的话，效果还是不错的。你自己可以给酱油买眼，酱油帮你排就行，正受到攻击，然后做到现野双收加上拉的远古野，基本上就可以很舒服的发育起来。这场比赛对面的硬控制不是很多，所以说死文出不出 BKB 一定要根据阵容而定。你像这场比赛对面只有卡尔一手算是比较恶心的控制，剩下的控制都不是很多，所以死文这场比赛对于 BKB 的需求会比较晚。现在挺流行那妖精这种打法，就是妖精，一会儿大家可以看妖精打法。这种打法其实在现在这版本特别流行，就是死问先做假腿，然后支配，然后可以补双刀或者回音刀，这两件中你选一个，然后做跳刀，然后直接补一些大炮之类的东西。最后因为你这波有人说没 BKB 行不行，如果在对面控制较少的情况下，最后补上 BKB， 就是在四五十分钟那一波，就是四十多分钟或者五十分钟那一波决定致命，就是一波决定成败的。因为现在比赛说实话节奏比过去缓慢，因此这个也得承认节奏确实不如过去快了，节奏比过去慢，然后经常会打到四五十分钟，那一波团战有可能是决定前期所有的优势的。所以说经常有死文在那一波团战之前做 BKB 一波解决胜负，然后 BKB 做比较晚，在晚期有十秒的 BKB 非常非常强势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种打法，死文现在也是非常的团队，然后直接给队友就是让线。当然现在也有那种先必张死文，也不是没有，就是纯属那种战斗打架型的死文。代表人物就是豪非常喜欢这种套路，但是我个人感觉这种必张死文说老实话不如那种支配拉远古刷得快。不过在高端局中必张死文稍微热一点，因为低端局说实话死文没人针对，高端局都会围绕你的远古做针对，所以说这种东西就是死文还是做出了支配。妖精还是打法比较传统，做出了支配，然后前期加腿支配，下一步要补双刀，非常非常传统，非常非常多波野，然后一直酱油再给拉。这场比赛就是高端局很会围绕着死文打，所以死文这个英雄是很强势的，围绕着你打这英雄特别特别无敌。在路人中也是李子认为是较好上分的，然后直接开大选择把兵线推过去。最近大家很多人都是在说牛逼怎么最近回来尾了，个人感觉李子感觉他们确实就是前面那套套路用的太多，然后导致后面有点被针对了。这边剧毒你看很会干扰你，高端局不会让你拉得很舒服，死文推到这波坦防御塔，天火一炸，哎呦，这幸亏是够肉，然后直接开始选择，看剧毒拿蛇棒封眼，让妖精还是比较难受的。妖精选择拉小眼，其实有时候就应该这样，不要认死理儿。如果大野被对面封的话，实在是不好拉的话，可以选择拉小野的。天辉下塔，
正受到攻击。此问前期的一些 farm 技巧，就是到六以后可以开大选择打多波，让酱油给你拉，然后你跟他交流的告诉他，就说你帮我拉野，中期我可以把线让给你，然后我可以刷野，然后这种交流队友一般对于酱油来说是提升等级比较快的，所以酱油都是很乐于干这种事的。所以说这种东西要多跟队友交流，不要打得太毒流。前期六比五巨毒术士配合露娜也是把下路塔轻松拿掉，这边我要拉人家的缘故有点嚣张啊，露娜完成一波双杀，拉人家的缘故，哇、哦、天，好那么艺高人胆大呀。露娜也是个能打远古的英雄，所以说死了这波拉人家远古是有一定风险的，容易给对面做加一。这边拉了一波，此文接着刷。妖精这个选手就是可以看出来，打架能力比较强，切入操作意识都不错。我个人感觉是中国目前新生代里面最强的 C 位，没有之一的。但是他有一些也是跟这种打架 C 有一种不好的地方，就是有时候真的是容易上头。有时候就打不好就很容易让人觉得送他，我个人感觉他是新生代中应该算是打过 TI 经历过很多的，应该是比较稳的选手了。妖精这边接着来，一看被对面露娜发现了，此位也是做出了九分钟假腿夜叉加支配，非常非常肥的一个词。经济方面也是全场第一5900，露娜双杀都不如他肥，可以说此位刷钱效率确实爆表。这英雄的特点就是刷得很快，我靠，这个赏金符都给妖精了，地位好他妈高，拉一波野，然后这里再次你看他这儿也是，因为既然知道剧毒针对他，索性直接拉人家野刷一刷，直接就这样打也可以。所以说要随机应变，打刀的这游戏不能认死理的。妖精切屏操作很快，一直在切屏，但是讲道理，妖精的切屏点的还蛮准的，不算很晃。是一看就是属于那种点小地图，就是点不是点小地图那种，就是一看就是点小地图配合平面拉扯的那种拖拽，然后来操作的，处理还是比较得当的。但他的处理切屏并不是很晃，不像 RDZ 那种第一视角切的很晃，像那种视角打再好，一般我都不是很爱给大家做，眩晕恐惧症的人真的受不了。这边死了开战吼，然后直接配合队友53拉一波，就54拉一波，53到54拉一波就行，拉出来应该是能比较轻松拉出来了。这个塔也被妖精拿下，妖精也是马上就要双刀，11分钟就要快要双刀了，非常非常肥。剧毒配合队友推了上路塔，哎，这边貌似有人封，这也有人封，感觉帕克有可能要死一走。死完接着刷，刷钱基本上就是前期死的应该干的，刷钱带线，这英雄带线非常非常的迅猛，很快。有人 TP 了，这边虚空应该不太敢留死，死完直接开大，迅速的带线，然后直接回上路。这边有人妖精点了个信号，知道告诉队友这边应该是有眼。把圆盾卖了，然后也是马上就要做出了。哎呦，前期队友这边并不是很顺利，虚空大招配萨尔的大应该是，就是不是配卡尔的天火直接击杀。死文这个英雄现在个人感觉推荐大家出更加便宜的回音刀，回音刀这种效果确实要比双刀，主要比双刀便宜，效果也不见得有双刀好，但是确实便宜。妖精还是对于过去双刀情有独钟，其实这版本双刀是可以被回音刀替代的。再砍一个树绕过来，偷羊果，我这好溜，偷羊果手段，就偷一波，我操，费这么大心思就拿了一波，但是貌似有人来怼的了，完了，偷人家羊果出事儿了吧？让你老贪，妖精绝望 ，ID 就是绝望，真是惨。维加最近的表现还不错，其实我现在挺喜欢看维加跟 Wings 套路，维加这版本。中单影魔也敢拿，中单蓝猫倒还挺常见的，但是中单影魔还有他们那天那个兽王 TK 配小鱼人，然后效果打一个小全球，效果都挺不错的，感觉挺灵性的。Wings 也是，牛逼！最近为什么被这两支队伍怼的不要不要的？尤其被 Wings， 妈 Wings 简直都吃透了牛逼，知道牛逼什么时候该干什么，什么就明显一看就是研究过牛逼的。牛逼前一阵珍珠杯表现太火热，29连胜让站在了就是让人给大招。
蓝可以给大呀，给大是有希望杀的啊、哦，这再给大，但是自己在这里帕克斯威尔过来准备拉一波野，哎，但是帽子还是要出事，一个大火球砸来双杀，虚空感觉帕克也跑不了，要三杀了，直接一锤子拿来三杀，14-8，前期并不是很顺利。离子讲道理现在不太爱做碾压局，最近很多人都 说大 M 实在看吐了，我表示离子也是看吐了。所以短期内大家就我就不太想做大 M 视频了，然后短期内就大家也就是看看，如果想看大 M 的去优酷上搜一搜，满街都是。哎，最近做大视频做真的是有点多的，做的有点爆炸，这波拉不出来了，拉的时间有点晚。此问打算下单要做 BKB 还是选择做 BKB， 但是我感觉这个 BKB 其实不用太着急，因为对面并没有什么特别硬的控制，剧毒可能此问比较烦，但是打剧毒这种东西，你出 BKB 效果也一般的。其实个人感觉先出跳可能会好一点。妖精这波快捷购买反而 BKB， 看他选择装备是不是下一单是不是 BKB。14分钟，假腿支配双刀，非常非常肥了。虽然前期死了一次，但是毕竟有三个人都入账，我这三波远古直接受，也是让他找到机会刷了三波远古，直接还是要做 BKB， 看着他的这个出装。所以说中国这次特锦赛我还是挺期待中国战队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表现目前来看，中国这个什么牛逼啊、VG啊、VS 老的那些状态都还不错，有的打的这边锤一下，但是蓝被击杀，再来虚空达到变态杀戮，这个虚空这个大人头能不能收，应该是不太好收了，死文被锁 CD， 那就没办法。这波去看一眼远古野，然后要死文要记得这个细节，一定要一直做，可以让你装备很快速形成碾压，千万不要做一会儿懒得做了，打刀的最切记一懒，无论你有多好操作多好意识，一个懒字能毁了你一辈子，职业玩家也是这个道理，你打职业一定要肯练，你要懒就完了，千万不能懒。这边还是要先做跳刀，我个人感觉打剧毒天怒这种减速系的先出 BKB 效果不一定好，还是先跳刀效果会好一点。还是那句话，其实中国战队现在都挺有创新能力的，我觉得在 Miss 跟 VG 身上看到了， VG 还好， Miss 看到中国战队一直所缺乏的创新能力，真的是一件挺让人开心的事情，然后终于中国战队有这种野路子战队，跟原来最早巅峰世界邪教那位一样，打什么都有的打都是挺飘逸的，所以说 Miss 最近拿阵容根本猜不懂，野路子战队这种战队感觉看他比赛时刻都有惊喜，看 BP 完全猜不到他要拿什么，这种战队真的是中国财富啊。这边奉先投入，但是自己在这里会不会死，虚空能应该能跳一下准备去追，那队友已经来支援了，这边跳锤两个妖精已经看到了，这边沙卡尔漂亮，这一波蓝蹲在后头配合词一波爆炸，把前期优势都劣势都打了回来，这波很关键，这虚空这怎么敢直接过来的，这死啊，一刀 A 死了，我、哦、靠，变态杀戮被终结，妖精一波打到了一波赚了1900，两个500多，然后一个500多加一个变态杀戮，非常非常开心，一波赚了1900，2100再拿了个塔，2000多块钱，我非常非常开心，妖精这个很果断，上去直接跳锤两个，维加有一套死温体系，就是猎单拿大控配合一词，然后他们就这种体系就是一定要拿控制酱油带控，猎单最好是那种大控，他们最爱拿的是潮汐拿不到也会拿一些控制比较硬的蝙蝠啊，这样绝对能让词打到人的，而且他们这个阵容也会带一点推进，就会拿陈啊小鹿这样的迅速的 push， 别让词到后面 BKB 时间变短会很显得疲软一些，所以说他们这个体系是最近用的很多的一个体系，维加这套体系前一阵打遍天下无敌手，但是也是开始慢慢被人针对，他们最近也是在慢慢寻求变化，然后慢慢让己方 NONO 成为第二个开瑞点，然后再一直磨合， FY 还是那个 FY， DDC 依然还是那个 DDC， 两名老将都很沉着冷静，妖精羊啊，妖精就是妖精FYDC 三名老将都很冷静，然后羊啊还有 NONO 表现，就是羊的表现一直还算稳定， NONO 真的是有时候确实是显得不够稳，状态时好时坏，这也是 VGR 最近有可能有时候下线显得略低的原因，因为 NONO 打的位置是
队内比较重要的二号位。这波死威打算做先做音乐之精，然后不着急补 BKB， 他感觉有跳刀，他切入足够了。全面加固，因为对面的脆皮也多，天怒剧毒这种都没有硬控，脆皮跳上去直接要是一刀锤到，直接两刀就死了。正受到攻击。帕克也终于做出跳，哇，帕克这个跳好慢啊！哦，他先做分钟，增加自己的爆发。我就是裸跳的帕克，十八分钟出跳，我这个直接开大，然后兽王提供一个光环，感觉这个盾应该是能安全刷掉的。斯文这波把 TP 给扔在地上，准备拿这个盾。斯文现在这个阶段拿盾是很值得的。TSP 一下，然后直接拿就拿到布盾。卡尔已经看到了，但是他们警报人已经过不过来了。比赛进行到十九分钟，妖精装备已经14000块钱，非常非常领先。杀人也是5-1。露娜前期非常肥的情况下，并且有两个人都入账，依然刷不过死文。这个死文可以看出来这个英雄到底怎么玩。下一期也是打算做一些凤凰、斧王或者虚空中的一个。然后李子在最近在选素材，有可能是 CK。混沌，因为这些离子打算选一些过去做的比较少的英雄，然后给大家做做。天天是卡尔啊，什么剑圣啊这种，大家也看卡尔、剑圣、女王什么这种英雄，大家表示也看得有点吐了。做一个解说要时刻保持新鲜感。这边死威找到了剧毒术士，但是剧毒术士他由于没大，所以只是来刷兵线的。死威下大件选择做龙心，然后因为对面法系爆发居多，然后龙心效果也是比较好的，也让死威有一个续航，可以让他更快的不回家，就是一直不回家。哇，这露娜在刷，我死威直接跳上来来抢露娜野，这边锤住露娜，但是两刀，哎呦剧毒，哎呦一刀箭射差点把剧毒 A 死，这边没箭射到。那这样就应该不太好上了，天都也来了 ，TS 也过来，天火炸一下，但这波得撤了。哇，这还要打吗？箭射两刀，你看死温其实要善于利用这个箭射，这个箭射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道具，就是一个技能，可以隔山打牛，效果谁用谁知道，非常的好用。银子，妖精死温打得非常凶相，其实讲道理，大 B 这种性格的不太适合玩死温。大 B 这种属于比较稳偏收割，斯文这种真男人是不回头的，就跟玩白牛一样，回头跑的白牛啊斯文都不是好的，斯文就是你妈要冲上去一直干，当然也别傻干，明显要死的，你上去砍不到人，明显自己要死的，有可能因为他大招要一直放斯文风筝，其实有时候你感觉斯文被放风筝了，但是他们也是一直在退的，你在一直在冲散阵型，你的队友是在后排打输出的，死文很难打单核，就是一定要后面有点持续输，因为这个英雄打到后面实在是太容易被放风筝。现在正是死文最强势时期，所以妖精打得非常非常主动，也是3300块，准备下一大件做龙心，然后把音乐之精这个盾的格子可以吃龙心。而且死文打到后期为什么也不强？首先依赖 BKB， 还有一个就是不是一个特别好的带盾英雄，盾起来没大招的，所以说。并不是一个特别好的带盾英雄，这边死文直接开大砍塔，我但是这攻击力真是爆炸，470多点攻击力太无敌了，几刀把塔给拿下。妖精死文，当然我不是黑大 B， 大 B 现在年纪大了，确实，而且他已经不打 C 位了，他过去打 C 位，好多人一直吐槽他那个林肯死文的梗，其实林肯这个道具不是问题。妖精啊，还有一些玩的比较勇敢的死的，他们经常也会出林肯，因为对面讲道理有杜牧的话，出个林肯真的不过分。黑大 B 的死的为啥老好多人黑的，还是大 B 打法相对来说偏保守。死的这英雄讲道理很难打的保守，打的保守经常就会一直被放风筝零发挥不出作用来，所以说打死的就不要怕死，真男人不回头。妖精这边狂暴刷。现在装备非常非常理性，打算直接做龙心，龙心已经好了，5000-5800是足够做龙心的。兽王接着被抓，露娜开大轻松是 I know you will， 6000块。死文现在经济也非常非常好，23分钟，死文可以说将近快要满格神装了。
毕竟妖精王名目就是毕竟死妖精毕竟死亡名不虚传。这波跳过来，但是被剧毒断了，他没看。哎呦，这个失误蛮大的。开个战火，赶紧跑。需要给个锁 CD， 这边直接对撸，来能不能给我控制啊？你看，这就是玩死了的愁的地方，被他妈的真的封着动都动不了，好他妈恶心。这边再来打人，一刀两刀砍死，死了这点血完全不缺，三刀砍死巨毒，但是自己的盾应该会送在这里，直接能应该能跳走一下，跳，被冰墙了，没办法，赶紧开个战火，接着锤，分身躲，哎呦，露娜这个操作蛮极限的，消费了，妖精准备消费了，他感觉跑不了，但是他还是在正面玩命的撸，撸不过了，这英雄就可以看出来，他妈好难受，被放风筝放的不要不要的。就是这样，有时候你感觉是两刀秒人三刀秒人那种快感特别爽，但是你妈被放起风筝来也是放的不要不要的。这波斯文讲道理下大家还要做输出，个人感觉可以补 BKB 了，因为24分钟他可能觉得 BKB 时间有点早，吃音乐然后带龙心最后一波换个 BKB， 他应该是这么想的，他做龙心应该就不会补撒旦，到最后把支配换一个 BKB 就应该效果不错了，一般龙心的续航是足够的。妖精这一波刚才也可以看出来无限强，但是也没什么卵用，被放风筝致死了。打这种近战输出最愁的就是被放风筝，所以说狗为什么这版本是狗啊小鱼人啊这版本为什么特别热，都有良好的切入手段，小狗自带魔免，然后小鱼人有跳而且有大招，作为都是属于切入手段比较好的，而且尤其小鱼啊而是文明，他可以解状态，有一个跳，有一个解状态 C， 还有一个大招可以来回的切入战场，再加上三技能可以一直打持续的消耗，然后就可以效果非常非常不错。斯文这次身背龙心20-18，基本上斯文拿了非常非常多资源，这场比赛需要斯文 carry 的。卢娜应该在刷远古虚空，貌似听着锤子声应该是虚空的声音，这边准备找虚空，但是他们在那刚才那是录像 bug， 应该他们是看不见虚空的。哎，兽王破雾了，好像死文绕到后排杀天诺，这波死文躲一波，因为他技能开不出来，开大准备打切入过来，一刀两刀三刀直接切死，直接箭射，他这个角度选的非常好，直接箭射死露娜，处理的非常非常得当，这个箭射满分，直接处理掉露娜，切入时机也是选的非常非常好，这种 BKB 不出的是非常需要切入时机的。这波斯文有大招，他选择一个龙心，也是打算打一个上高装吧，也算是一个上高装备，但是虚空卡尔天怒一套也是有希望能击杀你的，3500多血，卡尔的法系爆发配天怒，然后加上虚空，应该是有希望杀的。这边的还要补撒旦吗？龙心加撒旦感觉有点拖呀，这波也感觉又拉不出来了吧？2波27秒应该是拉得出来吗？刚看一下。拉出来了，我天，好爽，好嗨！这边吃个加速可以省一波大招，他也没大招，吃个加速也可以直接刷到这三波。他真做撒旦啊？可是感觉撒旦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。妖精这次打了很多远古。妖精过去最早在一哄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就可以。当然，结果大逼了，就是不是大逼，怎么大逼去了？然后去当时在一哄的时候就表现可以，后来莫名因为 CDY 来了，然后莫名其妙去给就是去 VG 当了一年替补，大半年吧，也不算一年，可能连大半年都到不了，待了几个月吧。做强袭。趁音乐做强袭，就是不出 BKB。
对自己的操作真是比较自信，切入时机他个人感觉他应该能比较好的把握，所以他直接兽王这边吼大，看能不能杀了。哎呦，虚空这边有一口跳，那兽王前期努力都白费了，开一口战哦，跳过来，卡尔被锤两个，一刀两刀，哎呦，这个输出爆炸了，有三级输入，卡尔其实也是没什么太大作用的。夜眼上塔，这波死文件这输出，说老实话，他妈有点吓人啊。哎，电脑稍微刚才有点卡顿，估计是杀的软件开了什么，然后应该不影响你观看。我刚才只是觉得稍微有点卡顿。这边死文接着准备上一波高，天辉中塔，虚空直接选择买活，因为这波虚空不买，虚空卡尔两大战斗力不买是肯定守不住这波高地的。然后死文一看买活了，直接选择打盾吧。妖精的处理也是比较得当的，他下大件选择枪袭，我个人感觉他应该是要补 BKB 了，结果他持续没补，盾没有刷，但是应该是快了。最近有好多人问李子对于菠菜的看法，因为李子自己说实话也玩一点菠菜，但是不算是很达人。如果将来哪天李子玩一阵子有点心得了，以后也可以给你们推荐比赛，然后就是有想玩菠菜的也可以李子到时候建个群，你要想问问李子的意见，如果你看得起李子的话，觉得李子对战队看得比较准的话，然后你也可以来试试。这边救一手露娜，但是死文这里感觉要直接被秒，三三能开出来吗？开出来了，直接砍死虚空，一刀两刀就是没死，这两刀打出了爆炸输出，我靠！死文临死前这两刀打出了爆炸输出，这个有点夸张的，这没有比赛回放吗？这两刀输出真的打爆了，让我们再看一下回放。看这波，死文虽然被放风了，放了很长时间，这一波你看一下，咱们来看一下死文这波打了多少输出。跳过来锤一刀两刀，但是露娜被推走给微光，然后你看死文这种撒旦他开出来了，吸两刀血，一刀两刀，但是你看这一刀两刀虽然自己死在这里，但是已经帮队友把输出打满了，很关键，这两刀很关键。就这一波眼方死文满活，然后接着赶赴战场，刚才那波的撒旦开出来很关键一套，毕竟龙心加撒旦太肉了，4000多血完全没撸动。然后这边由于死文满活，直接选择拆这路高地，这个磁爆失误了，没能爆到死文。死文接着撸塔，这由于没有虚空，天怒跟这里不要逐日啊，别。虽然我承认你战斗打架风格很像豪，是中国新一代打架 C 的典型代表，但是。千万不要学豪娘逐日，你学豪娘原地摁死大妈蜘蛛的小娜迦，千万不要学你这么圣剑带三秒啊，德鲁伊逐日啊。这边准备反打，有大的死文吼住，但是死文看什么时候切入，准备杀卡尔吗？跳刀过来开大，一刀两刀三刀能秒卡尔吗？直接还是切死了。这边死文再往前顶打天怒，哎呦，天怒风筝放的飞起，虚空断了全部后排，这波感觉为什么感觉死文有可能要满活死，哈哥在这断一手，死文还是不敢回头，因为血量确实有点低，这波撒旦也开过了，这感觉这一波跳锤一刀两刀三刀四刀五刀开砍死丽娜，砍死露娜，非常关键，这波妖精这都敢回头反打，蛮霸气的，这里要被剧毒毒死，感觉要满活死了，哎呦还是死了，哈克应该是能跑吧，个人感觉。跳刀走，放一个波，再 F 呀，满 FCD 了，再 E 走。这边别敲晕，你就应该是能走的。一跳了，跳刀 CD 了，跳走，再放个波，安全撤退。哎，帕克这英雄还是灵活，只能说帕克这英雄还是灵活，活了，逃出升天了，操作还蛮不错的。讲道理，这个爱玩帕克一般都能做到，不难。
此门快捷购买里面一直扔个 BKB， 他下在这儿估计要做 BKB 了，可以双刀换个 BKB， 很致命的。他现在已经打到那种需要一波团解决问题，因为你看现在买活状态，说实话买活状态很多人都是 CD 的。这边天火炸一下，被天动法师一波提了。露娜应该是没买的，露娜差一点钱，卡尔也是没买，不光钱不够 ，CD 也是在，就是有 CD， 所以说也是不能买的。这波死了换一波 BKB 打赢这波团很关键的，而他身上也有钱，卖个双刀基本换 BKB 是可以的。准备打肉山，妖精是买活的，所以说没办法，只能这一波只能相信队友。还有一个波，看一下视野，不是特别好上的。这盾应该是会被对方拿掉了，但是这个盾说老实话，天元猫打的并不快，没有什么。露娜装备应该还可以，但是打的真的不快哦，还没有。装备真的被死了拉开了蛮多的，死了英雄现在装备已经非常非常满了。死了接着刷，他其实还有一个格子，吃个音乐跟个 BKB 也可以。个人感觉强袭没什么太大必要，因为他现在攻速基本上还是够的。有双刀，有吃的音乐之鹰，加上假腿，攻速一般还是够的。死神这英雄讲道理确实是一个玩比较爽的英雄，准备杀巨多。我操，这个叉我操，馋自己死了，太邪了呀兄弟，你这个叉。不过讲道理，刚才那块人比较多，兰就即使插中了杀了，哪怕配合死的过来杀了剧毒，自己也不一定能走，所以说兰没准是一波战略性放弃，就是勾引一下，哎我插歪了你不要上啊，别上头啊。死的还是做出 BKB， 吃音乐把 BKB 带上，这波挺关键的，还是决定最后35分钟的10秒 BKB， 很关键很强。忠诚的勇士理应受到庇护，这波十秒 BKB 无限强，可以说拉一波。走过路过一定要拉一波，所以说打 C 这种就是细节出来了，为什么他刷钱比你快，就是一些细节决定。露娜也是消费直接更出了蝴蝶，因为死的是没进攻帽的。夜眼中塔正受到攻击，这一波不是不能接，死的有十秒 BKB， 这一波很关键，十秒 BKB 非常非常强的。双老鹰也抬脚看一下视野，但是这边貌似被剧毒看见了，剧毒蛇棒也能看到他们的视野。招兽王，招个猪，这边再找机会碰到了，利用小兵的锤，漂亮！这一波真的利用小兵锤蛮精彩的。这边露娜只能先把猪 A 死，但是兽王要大了，这一波被抓，死人吹风吹起来，但死人这波是有 BKB 的，直接撸进 BKB 跟露娜对 A， 露娜没想到死人这波有 BKB， 直接盾被打掉，天怒一刀两刀，天怒开启绿罩在 A 卡尔一刀两刀，这里看直接靠闪箭射的一刀直接 A 死，锤出剧毒，妖精这波无限强。给力，妖精这一波凭借一波抓虚空成功的完成了这次击杀。虚空是可以买，露娜是不能买的，露娜不能买战斗力有点捉急。
而且这波斯文左一左为左右吹风看亮刀，这边直接选择切隐身，有龙心，龙心回血已经比较厉害了，4000多血，龙心的恢复确实是很给力，开个护甲然后直接拔这路应该是能轻松拔掉。这波团战一旦被抓，露娜买不活，虚空买活一个人也没用，缺输出，所以说这场比赛咱们打到这儿了，天威帮已经比较难打了。斯文开启大招，两刀 A 掉了防御塔，这边再 A 近战兵，你看飞得很快。虚空虽然一个大招，但是妖精是有买活的，推波一下，妖精往后走一下，闪失，开启 BKB 两刀 ，BKB 加撒旦一块开两刀。天辉中路兵营正受到攻击。T.S. 在这太妖了，感觉被天都杀了。我 T.S. 居然没死吗？正受到攻击。这波妖精直接卖蓝，因为他不想死。5000多块可以选择出大炮之类的东西，出大炮换个飞之类的都是可以的。然后底下是我一个离子零食屋，然后也欢迎大家能过来看看，打一发广告，毕竟比赛打到这儿的时候其实已经悬念不大了。然后本周应该视频就更新到这里了，然后周日应该不会再更新了，周日打算出去散散心玩一玩，毕竟上了一个礼拜班了也是比较累，下礼拜再给大家继续做视频。这期视频我的电脑中间有点杀毒软件更新，然后可能会有点卡，然后也是给大家说一声对不起，我下次一定是把它关掉，中间有一段确实有点卡顿，那次看视频就觉得有点卡顿，看录像时觉得有点卡顿。这边 TS 推一下，接着上最后一波高地，这一波他的还是有9秒 BKB 的，非常非常强势，身上也背着巨额存款6000块钱，大招吼住杀虚空，接着铁熊直接被秒了。哎，虚空这连续两波被抓，其实蛮致命的。虚空这波是买不了的，刚更新装备，那直接就第二路也会，感觉三路都要被打穿。跳水两个，哎呦，妖精这个先手做的真是果断，直接露娜开启 BKB， 想建设一下，但是没能建设死。天辉上路兵营已被摧毁，拆到超级兵，然后最终这场比赛已无悬念，妖精最终凭借一波8500的存款，然后就算死了也可以买活飞，所以说他们这场比赛打到这块，对方也没有什么能守超级兵的英雄，所以说打到这儿的时候基本上就丧失悬念了。林肯没办法，接着拆打，龙心确实比较肉，吼住蓝接阳一套技能，斯文直接 A 死，然后被帕克 A 到。天辉中塔已被摧毁，出个大学级，天辉正受到攻击。BKB 开大一刀两刀，接着完成一波双杀。最终妖精一场完美carry斯文，然后为比赛画上句号，然后谢谢大家观看，我是紫色水离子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然后谢谢大家一如既往支持，好了，我们下期见。